那什么是真心呢？就是指出啊，我们现在的识经圆明能生诸缘，缘所依者，就是我们这个识经圆明啊是万物的总源，它才是我们那个真心。所以说它能生诸缘，缘所依者呀，那就指出了，那你那个心是不存在的啊，没有找到啊，阿难，那你还有心，那个心指的是存在的，那这个心是什么？如来指出的，叫如来藏。但这里指出了，更指出是呢，我们所说那个见境，因为一下子把如来藏最根本的如来藏指出来了，对于阿难的来讲，他不能完全理解啊，所以说指出我们还能够感受到的那个见境啊，就是第二月还没有完全指出第一月呢啊，破除了我们水中月，找不到水中月啊，那水中怎么找也找不到那个心在哪里啊，要指出了见境圆明啊，见境圆明啊，这是所说的啊，见境圆明。缘所依者啊，就是从那个经时缘明者能第一生生能所，然后第二生那个生六根啊，就是这方向是对的，都不可能倒过来啊，倒过来。就像我们用一束光透过一层玻璃，这两层玻璃把这个光是能照过来影像出来的啊，你不可能这把那个影像反过来啊，反成那个它本身的光明啊，它本身的光明啊，这是这样的一个说缘所依者啊。不可逆啊，这个过程啊，就像放电影似的，嗯，你从电影片子能放出这个图像来啊，能放出图像来，但是你这个图像不可能有这个水中的月亮形成一个真月亮，你把一千个水中的月亮最后合到一起形成个真月亮，这不可能，只能是一个真月亮显现出了一个第二月和水中的万月缘所依者啊，这样来理解啊，那这就是从那个啊找不到妄心，让你知道你其实有一个真心，你不可能没有心呢，那你那个妄心不存在，那个真心，真心是什么呢？下面呢就是啊，来论证这个真心的存在啊，真心存在，下面就开始啊，第二次啊，在这还有个论证，他说你这个那心不存在那个实心嘛，开始论证意识心了，这两个论证等一下讲一下这个讲了七处正心，我们认为自己那个心都不在我们心，没有地方待啊，是不存在的啊。佛陀讲得很清楚啊，我讲的清不清楚？佛陀试试说的，来看阿难听不听清楚。佛陀说：“你看到什么了？”说：“我看到你的手了。”嗯，那你是怎么看到我的手了？这我推究啊，寻求推修啊，追逐啊，知道这是手，握起来是拳啊，伸开是掌，我在推究呢，在分辨推究呢啊，而知道是心呢，这就是我的心呢。佛陀说了，讲这么半天你怎么还不明白呢？你那推求的心怎么是你的心呢？不是你的心。佛陀大声跟他说，不是。佛陀说，阿难说，这不是我的心，说的这叫什么呀？这怎么就不是心了呢？哎，佛陀说呀，你那是分别妄想啊，啊推究寻逐啊，追究妄想啊。外面有六尘啊，你就跟着想，看到花你就喜欢花，那这花是黄色的，叶子是绿的啊，它是四个月才能开呀 啊，你有了外尘呢你才有推究，没有外尘你就不能推究啊，没有外尘你就不能推究，我是没有体性的啊，没有体性的，如果没有花你就没有尘，没有外尘呢就没有推究啊，所以说你这个是追逐心呢，它不是真心啊，那讲半天怎么还不明白呢？这不是你的心，阿难哭了，说：“哎呀，那我都变成没心的人了吗？变成没心的人了。”佛陀说的一切世界啊，因果世界啊，因心成体啊，怎么可能没有心呢？而你说的那些妄心呐、唯识心呐，它都是有根尘的，根尘一没了，它就没有了。那真心呢？你没有根尘的话，真心还存在着，所以是离开你那些尘。而有的才叫真心，如果离开了尘就没有了，那就不是真心，那就是妄心啊。就是这个，就离开六尘镜像，仍有分别的体性，就是真心啊。离尘有体啊，就离开六尘妄境啊，做无分别的体性啊，就是妄心啊。离尘它就没有觉知，没有推断了啊。哎，这是这个佛陀啊，又检验啊，检验阿难听不听明白？阿难还是有点不明白啊，还说这个啊，我推究之心呐、啊。因为心呢，佛陀大声跟他说：“这是哪是心？”佛陀说：“那你说这都不是心，我就不成没心的人了。”佛陀说：“怎么成没心的人呢？
啊，一切因果世界皆因心成体呀、啊，啊，皆因心成体，是啊。那那个如果可以这样判断，叫判断方法啊。如果离开六尘了，你那就没有了，那就不是真心；如果离开六尘了，仍然有的，那就是真心。后来也是，这个也是一个标准啊，标准啊，什么标准呢？啊，如果是非因缘、非和合、非自然，那就是这个带这个特点的这个我们看到的这个外物外境啊，它都是如来藏，都是真心。真心一定不是因缘，不是自然，也非和合，也非不和合。所以后边论证了，虽然从眼根论证，从眼上论证的这个啊、有见境的存在。啊，从见经的存在这论证之后啊，他们都是非和合、非因缘的，有自体的啊。如果离开了尘，也有自体。如果它是跟尘的因缘性、和合性一样的，那就不是真心啊。这是一个标准，后面讲到啊。总之就是又说啊，你那个啊，第六识的判断啊，推究啊，就不是真心啊。又考了一遍阿难，阿难哭了，哎，什么是真心呢？那佛陀呢，就是让你我告诉你什么是真心。啊，那么就是通过这十番显现啊，让从眼根这儿找到这个真心。这个真心就是一个代表，就真心的能见，就是见经啊，能见从眼上来论证啊，也非常有意思。就见经和眼根那个能见啊，是如来藏的党代表，是是，或者形象大使啊，或者是这个他的一个从属啊，可以这样来做个比喻吧。虽然他不存是真心啊。但是它是真心在我们六根中的一部分啊，可以这样来讲，它可以代表着真心呢 啊，它这个是光明，是清净光明，照到我们这个层面上，有些混杂啊，混杂了两种的货，但是它毕竟它才是根源，它是真心的这个见解，那就找到眼中的这个真心，眼中的真心啊，我们的眼根中的真心，能见那个真心呢、啊，眼根中的真心，它这个见性啊，它的很多名字。见性啊，能见见性啊，在这个楞严经对楞严经对标准的叫见经啊，见经啊，见经释放还见啊，显见是心啊，就是这个见经就是心啊，真心不动，显见不动，不灭不失，无欢不离，无疑不分，超情啊，离见啊，这就是我们真心啊，真心在眼根上就能显现出来。但是它不是我们的妄心，因为妄心是要有这个所对的对境，对境没了，那个妄心就没了，所以妄心都不是真心。而真心呢，其实啊，不动不减不失无还不离无疑，就是常的特点，有恒变不变的特点啊，有原色的特点啊，原色的特点啊，这就是我们讲的这个它的特点。我们把这个它的特点得给大家翻出来看一下，常住性。啊，周遍原舍，常住啊，就是没有流变，周遍呢，就是不是局部的，我们没有时空性的，原舍的就是没有差异的啊，没有阻碍的啊，可以这样来这个理解它三大特点啊，三大特点啊，就是它这个空如来藏就是常住，没有流变的，那这个不空如来藏啊，不空如来藏就是周遍的啊，没有局限的和时空的，就是高老师总结的。说第三个空不空如来藏就是圆摄啊，圆满相互摄入啊，能够没有差异性啊，没有阻碍性啊，这就是这几个特点。那这个如来藏的三个特点呢啊，如来藏的第一流变它变成见经，见经也有这样的特点啊，见经有这样的，那么这些见经啊也有这样的特点，所以这个见经啊，就是我们在这里叫眼根的见性啊，眼睛能见那个这个能见那个见性。啊，能见的一个见性，那从这儿呢开始入手啊，所以说如来藏思想它的入手点它没有很高，就不说如来藏在哪，从你自己找不到你的妄心，告诉你在眼根中就有真心，这真心是以能见和见经出现的。为什么说的是真心？因为它是有这些特点，哪些特点啊？就是我们讲的这种十个特点啊，显见是心，不动不灭不失，无还不离，无爱不分。啊，超情啊，离见啊，就是我们刚才所说的如来藏三大特点的细化。